一喊就打不完啊！刚刚下面又不吹，然后干那线谁看得到？Hands up， 好球 ！Hands up，Hands up！ 漂亮，漂亮！走了！给他！Let's go！ 我干了！哎呦！我靠！哎呦！打掉！助攻哎！耶！我太久没打了。哇，助攻！来防守，防守！包型助攻。刚刚谁得分？彭宇，没有啦，阿伟2分了，是吗？防守啊！上篮。阿伟得分，46比3，篮下拿7比几了？46比3，7吧？16比3。走！哎，没有人上中了，好球！外面了！哎呦！回来！真的没有啊，厉害哦！怎么不喊呢？为什么不喊裁判？他们说不要。我刀！可以想打架不？没有啊，开玩笑。厉害比较不会打架。下面，站好。我第一点好不好？于景16比39。你上面3个站出来，上面3个。哎，中间很空啊！哎，练的拿出来用啊！位置还没站好，你打死打！再来！上面3个站好一点，不要站那么开啊！再来，哎！绕掉，要位置，博弈要位置。要踩在防守的前面了，要位置的。后面有，看一下啊。底油！喂！暂停！回一下。